就是可能有一个半透明的影像出现在你最终的影像之中。然后 blurring 主要指的是没有对正对齐的情况下，然后像刚刚前面那个杆子的图案一样，出现两个杆子。哦，visible things，他说有一个可能的问题，可能的导因是 exposure differences，就是曝光的差异性，有可能会导致 visible things。比如说快门的速度的话，一张，某一张的话可能是那个1/4秒，另外一张的话可能是1/8秒。哎，那如果是四分之一秒那一张的话，会比较亮呢，还是1/8秒那一张会比较亮？就是曝光时间，四分之一秒，四分之一那一张的话会比较亮。哎，所以这个就看它的 auto exposure 自动曝光，它得帮你调在哪一个格子。哎。所以这边就开始介绍说如何选择我们要的像素。所以这边介绍是 feathering 和 center weighting。这边就是它 feathering 和 center weighting 就是指的就是说它，重点就是说它如何决定每个像素的权重。那他们有一个，譬如说有一个，他们计算的方法就是利用它跟它边界的距离作为一个依据来当做它的权重，就是说如果它跟比较不好的边界靠近的话，那它的权重就比较低，这样子。所以这就是决定好这个权重之后，就是一个简单融合的方法。加权平均，对。Computer graphics hardware，他说在影像处理的硬体上面呢，这种电脑的画那个电脑画图的那个电脑对，绘图的硬体上比如面，说那个GPU，GPU 是哪三个字？General 不是 graphics，GPU 呢？不是 GPU 是。graphics processor unit。对，graphic processing unit，就是我们的那个像 NVIDIA 的那个，现在的话应该是3090吧，对不对？那个档次对。他说这种计算是比它是容易快速进行。可以，这个图8.15介绍是说如何计算出场景中重合的不一样的部分。图 A 是指说，假设我们今天有三个重合的点在这个我们最终搜索影像中，那图 B 是说分别对应到的重合的部分，它在图 A 中就是那个图形，有被切掉一点，在图 B 是三个点都有，那 C 是说它们最终是我们可以输出的关系。综合的关系。对，然后这里有8张影像是，介绍说如何去除鬼影的部分，就是那个，场景中有很多人可能拍摄的时候在移动，有很多人在移动，那就会被放到场景里面。图 A 就是。图 A 是用简单的平均融合在一起，就会产生很多鬼影。那图 B 图 B 是取中位数的方法去除。那像在楼梯那边就很成功的去除掉。但是缺点在哪里？缺点就是像这些颜色很明显，对，或是他们停留比较久就，对啊，这个人就这就变成鬼了，这人就只有脚啊，他的身体都不见了，对，虽然他是同一个人，但是对。然后图 C 是 feather weighting，就是刚前面提到的那个加权平均的方法。那看起来他的成果就是这个人是整个人被保留下来的，但是还是会有些透明的人这样。对啊，
然后土地是皮弄，他取皮等于十，皮弄就是那个他向量在取范数的时候取的皮，就是皮如果趋近无限大，就是最大的那个值作为输出作为范数，然后皮等于十，就是每个东西乘以十次方，然后加在一起开根号去开十次方根号，然后它的成果看起来还不错。图一是 Veronoi 反诺伊图，对，反诺伊图是那个给定一些点，然后它反诺伊图可以就定义说它的那个图上的边是每个点之间中间的那个边，对，但是我还没有忘记这边跟如何应用到这边，那就回去再把它弄好。嗯，好。然后 F 是那个刚刚讲到的 weighted ROD， 就是重合的区块的部分，它分析重合区块的部分，然后可以去除掉它觉得不好的东西。对， G 是用 Poisson Blending 去做融合的样子，那 H 是用金字塔的 Blending， 就是金字塔就是之前讲过的那种不同尺寸然后像金字塔的样子的 Blending。 OK， 这是 8.4.2 节介绍 Discoursing Optimal Scene Selection， 就是最我们要去除掉缝隙，然后要如何最佳化去除的方法。他说，反诺伊图，就是前面讲到的反诺伊图，就是可以用来去除缝隙。然后，另外一个方法就是说，去计算说。重要的就是缝隙应该是出现在不重要的部分，所以他去计算出，他去从边到边之间找缝隙比较有可能的地方。他说是用一个 dynamic programming 的方法，从比较边到边之间，在缝隙在比较像背景的地方去找缝隙。然后他说，这个影像重合的方法可以用来解决部分重合的图照片，但是它也可以被用来那个组合，就是如果我们照出来的图片中有很多重复的地方，它可以用来很好的组合出一个很好的全景图。放一下吧。对，不好意思。Congratulations on your victory, boys. Dude, we want. Stan, our abduction problems are over. We got the new child tracker. Child tracker? It's a little electrical device that can tell us where you are anywhere on Earth.If anybody takes you, we'll be able to locate your exact location within 2 meters. There, I think that's got it. Dude, no way. I'm not wearing child tracker. You can barely even tell you have one on. I'm not going to school like this. What will all the other guys say? I wouldn't worry about that. 每个同学都有。So weak. So weak, dude. Man. All right, cows. We're gonna go out there and we're gonna give them hell. But wait, where's the other team? There is no other team. Ah, but there's no other team. There won't be any fun. Don't worry, it'll still be fun for us. Go, cows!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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Fly ball! Steer right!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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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Congratulations on your victory, boys. Dude, we weren't playing anybody. Yeah, and you kicked ass. Yeah. Congratulations on your victory, boys. Dude, we weren't playing anybody. Yeah, and you kicked ass. Yeah. Isn't it awesome having a great wall around our city? Nobody in town except for our good friends. Quiet, everybody. And this newest study reveals more about child abductions than we apparently knew before, Tom. Turn it up. That's right, Chris. This newest study shows that the majority of child abductions are not committed by strangers, but by somebody the child knows in their own town. The report further states that it is because the child trusts the individual that problems occur in the first place. Well, I guess this means the enemy is in our own backyard, so to speak. Well, if you'll excuse us, I think we'll be going now. Yeah, come along, Kyle. Stanley, time for us to get back to the house. I'm not done with my pizza. Now, Stanley! Dude, this is worse than Child Tracker. It's okay, boys. Just act as if we weren't here. Right, do what you normally would do. You're such a fat ass, Cartman. At least I'm not a stupid Jew. What? Good, kid. So, now, who can tell me what year the first moon landing took place? How about you, Clyde? 1960. No helping. Okay, I'm not really sure having all the parents here is a good idea, okay? Well, maybe things would be better if we could trust people like the Stotches. Us? Your family's always been the shifty-eyed ones. Oh, yeah? Don't touch my sandwich. This is too much to take. Mom, Dad, could you please leave me alone? I just want to make sure nobody hurts you, Junior. Okay. Okay. Stan, our abduction...连老师都需要一个那个叫 Child Tracker 的，对。那你去帮我买一个吧，我带一个。发现4.3级是 Photo Montage 相片的蒙太奇。相片蒙太奇就是介绍说如何把相片漂亮合在一起。这是一个他示范的应用场景。就是他在这个应用中呢，他最终输出的成果是一个从五张相片中输出，最终输出一个照片是每个人的脸上都有笑容看着镜头的照片。那使用者只要选择用那个线画线条说他希望拿这张照片里面哪些部分被保留下来就可以了。所以他只要画这五个线条，1、2、3、4、6个线条，说要保留这些部分，那它这个应用会自动的去侦测说，那最终应该是哪些区块由这个由那一张相片提供。OK， 4.4节是 blending， 就是融合。就是当我们的空隙的问题也被处理掉之后呢，我们接下来就是最终只剩下那个如何像素之间要如何融合在一起的部分。空像之前前面提到的 filtering 就是空有变化的微停的技术，就是这其中一个方法。另外一个方法是 Laplacian Prior Blending， 它就是它在它通过 Laplacian 的滤波器，然后会得到Prior Mist， 它就是通过不同的 Laplacian 的 Prior 的滤波器得到它的金字塔，对对，那会得到应该是类似像 gradient domain 的东西，然后这是前面刚其中一个利用 Laplacian 做出来的它放大的图案。然后这个是 gradient domain 的 blending， 就是用梯度的
强弱来做 bending 的依据。就是应用的示范，就是他要他图 A 有三个图片，有一个狗在游泳和小孩在游泳，看他最终希望的场景背景是一个绿色的水池。然后图 B 是说，如果我们只图 B 是示范说，如果是简单的剪下接上的话的效果。那图 C 是说先用先用 gradient domain 来找出说哪些部分是比较重要的影像要保留下来，然后再用 custom image processing 的技术去把它贴上融合在一起。然后其实可以看到说它也不是万能的，就是原本的譬如说皮肤也会偏绿色，就是会被背景影响，因为毕竟它是融合在一起。你讲的是这个吗？你说他原来的这个，对这个皮肤的话是比较正常的皮肤色嘛，啊，这个的话就变成绿色的这样子。对，哎，对，像这些你要上来指一下。嗯，好。他说你说这个 conversation 就是像前面刚刚提到的金字塔的方法，或者是梯度的强弱的 domain 的方法的话，可以用是比较适合来做这件事，因为他可以去估算出比较重要的影像部分。但是他说刚说有一个问题是我们还没有解决曝光差异性的问题。他说有一个提出一个方法可以迭代的演算法来解决这个曝光差异性问题，就是首先用一个 block based 的 transfer function。 quadratic 是什么意思吗？ quadratic 是二次方的。嗯，很好。二次方的 transfer function 去先做一个 initial 的组合，然后用这个，接下来用这个 transfer function 来当做，来用这个 transfer function 来把它们平均的 average 在一起，然后会得到一个比较 smooth 的表面。然后当我们做完这个 smooth的过程，调把它平滑之后呢，会就会有一个新的平滑过后的全组合在一起的影像。那他说这个过程可以重复，他说切片通常是三次。嗯，okay， 那这是这种的最后情况。好，再放一下话。看您画面吧，我还蛮喜欢那个画面。哦，那我找一下。嗯，Have you ever seen Tidying Up with Marie Kondo on Netflix? Yeah? You haven't? Well, yeah, it's basically a Japanese lady teaches white people how to clean up their shit. But her method is very interesting though. You have to touch every single item and see if it sparks joy to you. But it is easier said than done, because I found lots of things don't really spark joy to me when I touch them. But I know I would regret it if I threw them away. Like toaster.
Umbrella. My boyfriend of 3 years. No, I'm just joking. I love my boyfriend. We have sex a lot. Let's admit, sex is very important for romantic relationship. And as for me, going shopping with my boyfriend increases sexual activity. Because what turns me on the most is not when he wears tailored suits, not when he brings breakfast in bed, but when he charges through the people in front of him to get the final 60-inch Hitachi plasma TV for me on Chinese New Year sale in Richmond. I'm like, go get him, my white samurai! Bring that hot sizzling deal to mommy! Crazy. I was just in Brazil, but did you know Brazil had 37 soccer stadiums? So virtually every city has a soccer stadium, and when they lose, they riot and kill each other. You shouldn't kill each other. When Japan loses a soccer game, we politely bow, clean the shit out of the stadium. Kill ourselves. When I was a child, I used to think Snow White was a Japanese lady. She has geisha-like pale skin, black hair, and tends to 7 ugly white men. White people confuse me with other Asian women, and my friends say that's racist. But I don't think so, because face recognition skill is nothing to do with racism, it's racial familiarity. I have trouble distinguishing white people too. This is why I still can't tell the difference between Zooey Deschanel and Katy Perry, Julia Roberts and Steven Tyler, and Matthew McConaughey and brown leather recliner. Well,
研究啊，对啊，就是你的那个那个 flare 的 detection 啊，你把那物体定义清楚嘛，然后呢，你虽然现在成果做的可能不是特别好，但是没关系啊，你就讲说你目前的方法是怎么样啊，也许效果好，也许效果不好啊，如果不好的话，你将来要怎么样改善啊，对啊。哦，好好好，那这种，嗯 ，OK， 哦 ，flare 就是。对，先把物体定义清楚嘛。对，他们做镜头检测的时候，嗯，如果看到眩光就是 flare 的话，嗯，就是表示它是不合格的，就像，嗯，就像这个眩光跑出来的话，嗯，是不合格的。那四个东西要比给大家看，对，这四个，这是像滑板的东西。嗯哼，就是，这个这一条好像也不好嘛，就是这一条。那条，他说有时候他们。有时候也会有背景会有意义。好，比较清楚的是这四片吗？对，二三四片，因为在那个立景创新的话呢，你把手机拿起来嘛，立景创新在做什么呢？你的手机拿起来，镜，有关镜头的嘛，那个它的 camera module 啊，哎，什么叫 camera module？ 镜头拿出来让大家看一下模组，对，你的手机拿起来，让大家看一下什么叫 camera module 啊，就是前面这那个东西里面有哪些东西啊？你要讲一下。哦，里面有镜片和光圈和感光器。对 ，CMOS 的 sensor 嘛，对不对？哦，那个透镜的话，可能比如说有六片的亚克力的透镜嘛，对不对？对。那眩光是怎么来的？你讲一下嘛。对。是它，因为组合的时候没有组合好了，嗯哼，然后所以会有。折射的问题，对，尤其是对着太阳的时候，那个光进来以后，然后反射折射，然后里面的一些东西如果组装没有组装好的话，就会有这种眩光会跑出来，所以他们的目标是说，那个比如说试做一批，比如说100颗好的话，那里面如果这批不行的话，里面有发现有眩光的话，这批整个丢掉，然后呢那个再做一批，然后呢要确定没有这种眩光，因为眩光的话会退货，那个小模组的话可能不见得多少钱，但是装上去了以后，客户才退货的话，整只手机，像我的 iPhone 12 Pro Max 的话，可能要到3万多块，可能整部手机会被人家退货，哎，那样的话就蛮严重的，对。哦，那这是一个嘛，这是一个，然后看个那个五个例子嘛，那大家才知道。这个就非常明显，就是像这些跑出来的东西，全部都是眩光。嗯哼，这里感觉像刚刚的那四个好像也还在嘛，对不对？这个应该也是嘛，对，这个是这个应该也是嘛，哈，对，然后就是刚刚那一张在，应该是我不确定，反正就是很像，应该是不同张啊，嗯，刚刚的现象一样，对，嗯，这个也比较明显，就是旁边就跑出来，嗯，那这个的话，感觉上像这个变色的，这个应该也是嘛，对不对？对，这个也不应该有嘛，这个也不应该有嘛，哈。这个圈这一圈好像也不对嘛，对不对？对。那这条直线感觉上好像也不对嘛，对不对？对，好像像也是像彩虹这个东西，有点也是。嗯。OK， 像这边就像彩虹这种东西，其实好像也是属于眩光的部分。嗯哼。对，然后就是它颜色也会有偏折，因为它是折射出来的。还有啊，这张里面还有啊，还有像这个，对啊，全部都要指出来啊，像这一款的，嗯，对，类似这个椭圆形的这个，也不应该有嘛，这个没有远远这一款也不应该有嘛，这个也不应该有的嘛，像这些都是眩光，所以我们就是要侦测这些东西。等一下，另外这个好像应该也是嘛，这个都已经变色了，这个是不是？应该也是，应该也是嘛。这个跟刚那个应该是，这应该就是刚刚那应该是，对，就是不同角度而已，对。哎，对，好。哦，这个像这边跑出来的这一块，或者是这有一小圈，嗯嗯，好像这颗的东西，应该也是，这个应该也是吧，嗯。
应该也是，对，而且好像这一条应该也是，对，还有刚刚讲的一片两片，这里根本就变色了，对、啊、对、啊、这个一定是哈，对，这个也是变色的，一定是哈，对，那这一块感觉上应该也是这里，对，但是它比较不明显，比较不明显，对不对？那像这一圈也是哈，那或者是说像这一圈，那或者是这一些，对，这个，对，那个应该都是这个，对，那还有像这一点应该是，这几个应该都是讯号，对。其实那个点总会怎么来讲？对啊，总会在远远的那个地方，好奇怪。还是它是背景的？我不认为是背景，我认为应该就是那个啊，光在我们的透镜里面哈、啊，不晓得是角度还是什么之类，或者是它的透镜里面安装的材料或什么之类的，反射来反射过去的时候，反射出来一这样一个点，对。嗯。这个是比较暗的角度，就是像，但它是像是用这种像彩虹状的东西、嗯，或者是这个好帅的。对对，那些都是对。就是最直观的话，就是用血兽去把这些东西分离。所以所有你手上有的状况，我们都看过了嘛，是不是？对。对 ，OK， 好，那好，你就可以开始解释，你要尝试要怎么样做，啊，虽然不成功也没关系，你这样看，就是最有提示说用血兽把分离出来，所以就先用 Google 血兽顶去把分出不同的亮暗度的，不同亮暗度的部分的东西，所以黑色部分就是在其他的range局的像素，那符合这个range局才会被分出来，所以我就分了大概五个range局。对，一样，这边也泄题哈，他讲的目前这个研究的东西的话一样哈，用那个就是会考六分哈，然后两分方法、两分步骤、两分结果。虽然他的方法现在方法跟步骤不是特别好了，但是没关系，你就写，写说那甚至你也可以建议说应该要怎么样做可以做的比较好，好。所以就是我以前。目前先分出不同亮暗度的图层，啊，会有这种程度。对，这个比较不清楚。你的家不是人土土的家吗？是加减的家吗？是不是？对对对。这个家，对对。抱歉，没事。所以，分离出来的情况大概是类似这样子。我再展示一个，就是不同亮暗度的区间的光线，然后之后我有做，就是。那个 adaptive 的选手点，就是他会去不，他去跟 neighbor 做比较，所以他有点，他产生出来效果有点类似像找出边界的感觉，那看起来会比较好。那看就是之后可能调整他，我调整我自己的那个 neighbor 的大区域的大小，然后之后应该有办法。先用面积还是图形的形状之类的来判断说有没有我要找的那一块东西。所以目前的成果。对啊，那你就讲嘛，比如说哪一张是结果是比较好啊，哪一张结果是比较差啊，为什么啊，你要怎么样改善呢、啊？对。像这个有凸出来一块，应该是比较明显。嗯哼，能确定那里就是那个 flare。对。嗯。好像这个，甚至它自己变成一块东西，独立的一块。对。
这边有政治犯，看一下，像这个也是比较独立的一块，应该是比较容易判决。这两个原始图案是相似的，所以哦，这是刚刚看到最角落有最亮的部分，而且它还变颜色，对，变蓝色，对，然后还有像这个弧形，可是它有点被吃掉了，所以，像这个比较成功一点。这个弧形。像这边有这一块凸出来，然后这里有两片跑出来，这个应该说是比较容易，就是我只要找出，我会应该是我目前想法是找出面积够大，然后。图案比较奇怪的部分，而且它还变形啊。对啊，那两块的话是变形。对啊，对，不就是变颜色，变颜色。哦，对，可以再判断原本的图案的情况，变颜色。最后一个案例，对，好像这边有这一条。或者这一整带，我看这边其实这一块被画出来，好，这以上就是我的报告。OK， 好，那你再放一下话。再放一下。再放一下话，我们今天就休息了。好。放映画面好了。放映画面好，再放。I have a friend, his name is Richard Letts, and he goes to choir practice every Thursday at church. And one Thursday he asked me to join, so I decided to join. But apparently people can detect my accent throughout the songs, and one older lady came to fix my accent after the class. She was like, repeat after me.Hallelujah. So I said, fuck off. I never knew God was a racist. Okay, 我们接到这里。好。